来看到这个状况，是驾驶在开车行经总统府前凯达格兰大道公园路口时，一名女子她突然出现，冲到斑马线上，随即倒地。幸好当时驾驶急刹，没有酿成意外。但奇怪的是，这名女子随后自行离开，留下错愕的驾驶待在原地。由于旁边就是派出所，员警见状也立刻将女子带回了解，初发现这名女子疑似情绪不稳定，才会冲到大马路上。驾驶准备右转，这时斑马线旁有一名黑衣女子，看起来在等过马路。驾驶这时放慢速度，但下秒女子一个箭步冲到车前，差点发生碰撞。她随后慢慢倒地，让驾驶看傻眼。过没几秒，慢慢起身，拍拍屁股走人，当一切都没发生过。我就看到那个女的有点重心不稳，感觉好像往前冲。那他就很自然的，然后就直接跌倒下去了，是很傻眼，就是能够报警我就赶快报警了、如果来得及的话。疑似制造碰瓷意外就发生在总统府前凯道和公园路口，当时这名年约26岁女子看到轿车准备右转，像预谋好的一样，趁车子越来越近，二话不说直接往前冲，让驾驶实在吓出一身冷汗。事后这名女子呢，又差点遭到辆计程车撞上，被员警目击之后呢，直接带到一旁的派出所。女子疑似情绪激动才会做出这种危险行为，但这前前后后不止一次。网友留言说，假车祸太拙劣了，是天气太热突然腿软吗？经不断安抚真姓女子情绪后，会同救护人员将其护送至台大医院就医。驾驶明明好好开在路上没违规，却遇上这号人物无来由的往车贴，让驾驶真的相当无奈。记者马志远、林昭贤台北采访报道。